沉的眼睛还不能入睡，等待着谁？守住微弱的一盏灯过夜，飞亮眼前，点燃几个看不见的明天，不怕黑夜，怕的只是来不及说再见。来得及，来得及，说再见。很荣幸可以来到这里参加这个这么有意义的活动，因为其实在我刚来到台湾的时候呢，其实是受到很多身边的朋友跟长辈的关照的。那今天呢来到这里可以参与这个活动，我感觉就是自己也有出一份力，然后觉得现在也有能力去帮助别人了，就觉得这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，心统一超商 7-11， 然后甘基金会，然后门诺基金会，还有红道基金会邀请我唱这次的主题曲，希望大家喜欢这首歌，谢谢。